中国人大呀，开幕了，它意味着习近平时代的到来。习近平自然要实现他的宏大抱负，毕竟他已经憋屈了10年。随着李克强的告别，他标志着邓小平改革开放时代已经渐行渐远。30年河东，40年河西，中国何时才能够走出历史的周期律呢？经过3年疫情的封控，中国经济已是千疮百孔。习近平有能力重整经济吗？下面有请夏一良教授。夏教授，目前这个中国的两会特别是人大会议，今天就已经算是开幕了。那么您觉得这一次人大会议有哪些看点呢？中国的两会一般来讲就是一个走形式，就是，事先都决定好的事情，在大会上装模作样的通过一下，尤其是分组讨论的时候，也都是谁被指定发言，谁不能插嘴，在什么时候需要谁参加讨论，都是事先安排的。所以呢，所谓的民主协商，这个在真正实施的过程中，早就走味儿了。但是呢，这次跟以往不太一样的是，因为20大召开之后，其实党内都已经把各个部门的分工，一些主要领导人的职位都已经安排好了，只不过到这儿来走一个过程而已。那么这次呢，还是按照惯例要讨论，下一个时期的这个，一个是新的一年的，这个政治、经济、社会各方面的发展的这样的一个大的方向，还有一个呢，就是对以往的这个做一个总结。我们还记得当年温家宝总理在这个临卸任之前召开的那个记者招待会上，还说了几番，蛮有这个政治进步意义的话啊。不管怎么说，还提到了甚至体制改革呀，还提到什么阳光政治啊什么之类的啊。不管怎么样，也是做了一点样子。那现在呢？我估计李克强连这样的话都没办法说，但是不管怎么说，他应该是站好最后一班岗吧，就是这次做政府工作报告，把前几年的工作情况做一个汇报，然后呢，还要对未来进行一些展望。所以现在国务院的这个交接工作恐怕是比较尴尬。大家都知道，现任总理和即将就任总理的李强，两个人虽然名字上只有一字之差。但是他们可能也是面和心不和的，过去也没有什么特别的交集，或者有特别好的同事关系，所以我估计呢，这个李克强在很多方面不一定会跟他的观点相同，那么他可能只负责做就是对过去工作的总结，至于对未来工作有什么打算，一个是他已经没有资格和权力再为未来指引方向了，早就已经被习近平定好了。再加上李强也不会买他的账，所以呢，估计是两个人把这个政府工作报告可能会分开来。如果是对过去的部分是主要是由李克强主导，而对未来的部分可能主要是由李强主导。我想今年的两会或者二会，之所以有看点呢，就是说他是换了一个人来当总理啊，那么这个而且方向上面来讲的话，跟过去会有大的不同。因为这个现在的方向都是习近平把握，基本上已经到了肆无忌惮、想干什么就干什么的地步了。所以现在习近平不仅仅是过去的抓这个总体的大事儿，他现在连经济工作都直接来大包大揽了。所以名义上看起来是李强在做总理，但实际上很多大政方针可能就已经是由习近平事先定好的，李强只是作为一个执行的伙计来执行而已。现在说，正如您所言这是李克强最后一次政府工作报告，从此他可能就退出公众视野。那么您如何看待中共前3任比如说朱镕基总理和温家宝总理和李克强，您对这3位总理大概有什么样的评价呢？其实如果要再更早一点，就讲赵紫阳做总理那个时候，大家呢对赵紫阳做总理的评价比较高，因为那个时候赵紫阳当总理的时候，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是1980年，那个时候中国刚刚改革开放，正需要有一些新的
政策，尤其在经济方面，给大家更多的空间和自由。虽然那个时候还没有搞这个市场经济，当时提出的口号叫做以计划经济为主，以商品经济为辅，没有提市场经济，只是提商品经济，说社会主义也可以搞商品经济。当时很多经济学家、理论家，他就为这个问题在进行大胆的创新和尝试，还经常受到保守势力的攻击。所以那个时候，大家感觉赵紫阳上任以后大刀阔斧，在经济方面还是做了很多开创性的工作。其实这些东西也没有多少神秘的。后来有些人把它过于拔高了，说是中国创造了经济奇迹了，中国经济发展如何快了。实际上是什么道理呢？就是说，像中国这样一个大国，传统上农业各个方面来讲并不落后。如果你给老百姓一定的发展空间和自由，他们自然就会把经济发展得相当好。因为在历史上，中国已经不止一次成为 GDP，那时候不叫 GDP，就是世界经济总量第一，这个早就有过了，所以呢，不是什么稀奇的事情。只不过共产党把这个老百姓的这些自由啊、空间都限制、压制住了，几十年没有机会释放。而到了赵紫阳时代，实际上是邓小平、胡耀邦啊，这个应该说主要是他们这几个人在掌控的时代。那个时候的老百姓的这种创造力和积极性被发挥出来了，释放了相当大的一部分，所以中国经济自然就立马就能立竿见影，好的很明显，我就记得当时我们家农村也有亲戚，在1980年的时候已经开始出现了一些，因为安徽那个搞那个包干制是比较早的嘛，所以呢，到80年的时候，老百姓由过去完全吃不饱饭，到不但有吃饱饭、穿好衣，甚至还有余钱买一些家庭用品。甚至我家的一个亲戚买了一台拖拉机，当时被传为我们家族的一个美谈，说过去连饭都吃不起，现在能买得起一台拖拉机，那就是说很明显，就那么两三年的时间，所以这就说明经济政策啊，或讲这个共产党的搞那一套东西，其实你不管，你只要给老百姓一个自由，那老百姓自然就能发展起来，谁还要你来教他们怎么种田嘛，对吧？所以呢，我讲这个最明显的就是赵紫阳时期，但是后来呢，大家知道李鹏接任。1964那段时间，那当然是，而且李鹏本身就是一个蠢材啊，所以呢，他维持了些年就算不错了。后来发现这个朱镕基在很多方面是很有能力的，这是邓小平发现的，然后邓小平就重用朱镕基，他心里面本来就看不上李鹏，那么所以那个朱镕基担任总理之后呢，其实有很大的权限，但是朱镕基说穿了，他也是一个计划时代的保守派，他的经济思路还没有说真正要向国际接轨，要彻底走市场化的道路，他没有这种想法。过去我们都高估了他，包括西方也是对朱镕基过于高估了，认为他有可能会改变中国。后来呢，他也在记者招待会上也是豪言壮语啊，什么一百口棺材啦，什么要抗地雷阵啊，什么说的豪言壮语，让大家热血沸腾。我们当时都被他迷惑了，所以呢，朱镕基是一个成功的影帝。后来呢，他给中国老百姓带来的很多的，实际上是一些并不实惠的啊，就是说，人家说他带来实际的好处在哪里，没有看出多少，就是下岗职工什么，像打碎铁饭碗什么之类的，那些很多措施当时听起来都是惊天动地的，但是后来来看也评价并不是很高，那么温家宝总理呢，就是比较守成的啊，比较保守，老老实实做事情，他是很勤勉的，但是温家宝呢，的确，他的能力也非常有限啊，他的这个讲话的语速实在太急死人了啊，所以他呢，一个人的语速太慢的话，也说明他的思维能力也是不是那么高的啊，就是说至少思维的速度是不够高的啊，所以呢，就是评价不高啊。然后李克强呢，大家以为至少人家是北大本科毕业，法律系本科毕业，后来呢又在法律系读了在职研究生，然后又读了经济学院的在职博士生。那应该算接受比较好的教育了吧？其实呢，李克强他学的经济学主要还是马克思主义那套经济学。现代西方经济学理论他掌握的很少，因为他那个时间点上面来讲，中国的教学体系还没有真正跟国际接轨啊，所以那个时候他是没有学到多少真正的东西。所以李克强相对来讲的话，他的大的概念是对的，就是逐渐的走向经济市场化，逐渐的扩大开放，自由空间，然后呢，要实现法治社会，这个他的基本的理念还是有的，虽然呢，在习近平的掌控下，他是没办法做到
一个真正让一个中国能变成市场化的、高度法治的国家，这个是做不到的。但是呢，他知道什么是好的，至少是非他是知道的。所以我想呢，就是这几任总理里边，赵紫阳当年当总理的时候，并没有那么高的认识，倒是后来被贬了以后，软禁多少年之后，赵紫阳的认识高度有了很大的飞跃。当年在这个思想的这种解放程度和自由程度上来看，胡耀邦高于赵紫阳，就是说他的胡耀邦的认识，虽然他是共产党出身，但是呢，他对共产党甚至他要那个像壮士断臂的那种气概和决心，要对共产党进行大的整治。所以现在回过头来再看胡赵两个人的话，胡耀邦在那个时代是非常具有前瞻性的，非常了不起的，就是说甚至有那样的一个决心和勇气。赵紫阳比他看起来更加务实一点。对经济工作更懂行，但是赵紫阳在那个时候的思想的解放程度是不如胡耀邦的，一直到后来啊，到他晚年最后几年，他才对有些问题有一些新的认识。所以呢，总的来讲，这些总理里边，无论是从政治视野、眼光，还有这个世界大格局的这样的一个想法，我觉得都是达不到中国老百姓的这个一个希望。如果讲最起码的底线是什么呢？就是让老百姓的日子过得好一点，那么这一点呢，赵紫阳做到了，朱镕基勉强啊，然后温家宝呢也是勉强，然后李克强那个时代的话，已经力不从心了啊，所以呢，我刚才越过了李鹏那个时期，李鹏时期呢，那时候就是八九六四一段时间里边就是维持现状啊，所以呢，没有什么特别好的，就是中国历任的这些总理里边，真是没有特别好的啊，就是说不跟民主政治体制下呢，可能不能相比。有的人说中国这些总理要比西方的首相要好得多，其实说的完全不对。因为在一个不同的体制下，评判的标准不一样，批评的声音也不一样。在中国，你允许你随便批评总理吗？在西方，你可以随意的批评这个首相的很多的政策，甚至首相很快就能下台，是吧？英国换首相换得那么勤，日本换首相换那么勤，所以呢，这个我觉得不可同日而语。